上车上车。周深，我要是你，我就不演。哇，周深！等一下，周深走了，都走了，走了。没有气势了。身为歌手的周深，对于音乐无比的热爱。他的那副天籁之音更是让人十分的震撼，周深每一次的现场 live 都会被网友称为行走的 CD。 歌手总会在车祸现场有些故事，今天来为大家分享周深与车祸现场的那些事儿。青春环游记答题环节被冲昏头脑，与杨迪一起超嗨合唱，低达到破音。周深真是神级还原李玟老师的车祸现场，不愧是模仿鬼才。被杨迪吐槽身为一个歌手竟然最喜欢看十大车祸现场，周深的反应绝了，感觉在现场的嘉宾快要笑疯了。你的十大车祸场面没少看啊，作为一个歌手最爱看车祸场面。周深除了模仿过歌手车祸现场之外，还用自己的天籁之音拯救过车祸现场。在某综艺节目中，众明星唱《芒种》的现场让人仿佛看到了 K 歌的自己，直到周深的嗓音出来之后才感觉整个歌曲有了灵魂，瞬间从 KTV 的即视感秒变成演唱会的现场。除此之外，大佬周深也难逃车祸现场。周深勇敢接下工作人员手中宛如千斤重的机器，在清唱《灯火里的中国》时，一句歌词没唱完，周深的手就已经被机器给压酸了，后面的歌词直接变成了老师拿住手酸了，要被这突然的画风给笑死了。鞠躬，妈妈鞠躬，没事了，不是，什么意思啊？他不是让我鞠躬吗？你就弯一点，他好上机器，不是？我们跟着他的机器。老师拿住手酸了。有一说一，周深没有破音之前的那半句是真的稳如 CD， 要被周深的职业素养笑死。尽管破音，但是感觉每一个字都还在音调上，真是绝了。接下来就是跨年演唱会了，期待周深的精彩舞台。是克勤老师让我问的，为什么您会随身携带不知道是吸油的纸还是擦汗的？我在干嘛？抓衣服。我在干嘛？我在干嘛？那你在打人呢？干嘛？对，不是，我是一个这个。你是鱼嘛？对，他在干嘛？我们他抓鱼啊。他这个用这个字。你打断掌打人很痛。